好，我这边是劳工局，然后我一天大概接的纾困量大概是纾困电话的话大概是20到30通。那通常问的问题就是最近有劳工的贷款的问题，然后还有就是无一定雇主跟自己作业者的生活补贴的问题。喂，可能是纾困办公室，你好。那目前就是有分2块，一块是贷款部分，另一块是有投保在职业工会可以申请的生活补贴。我们这个纾困专线办公室呢，我们在5月27号的时候成立。那原本呢，我们总共呢大概一天呢，大概是800多通左右的电话。那后来因为民众对于纾困呢有很多的问题所以后来一天平均都大概在1200通到1500通。那当然在最高峰的时候，我们也曾经到一天2200多通。市长呢就是体恤我们的市民一定会有很多关于纾困方面的一些问题要询问，所以我们就在这边就设了20条线，然后来服务民众。掌握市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欢迎收看《市政3分钟》。5月中旬起，新冠肺炎疫情升温，全国进入3级防疫警戒，商家、劳工都面临暂时停业、停工或收入减少的情形。台南市政府推出安心就业、安心上工等措施，更成立纾困办公室提供咨询。另外，经发局还推出 Line@ 纾困小帮手，提供即时服务，希望在疫情艰困的时候，尽可能协助市民朋友渡过难关。接下来，我们来听听韦哲市长怎么说吧。为了防疫，大家一起在努力。那因为这个防疫措施或者是这个警戒的措施，其实就像要进去一个房间，要屏住呼吸一样。所以不管是工商业，或者是各行各业，一般或者是餐饮业，或是观旅业，基本上都会受到程度不一的冲击。所以必要的纾困措施是很重要。我们特别为了这个次的纾困，成立了纾困专案办公室。那不仅有专线来从事这个纾困的服务，而且有这个相关的措施，我们还会主动出击。那去年的纾困措施，台南市办理的相当好。我们今年虽然不愿意遇到这样的一个状况，但是毕竟遇到3级防疫警戒了所以我们已经启动了纾困专案办公室，来为不管是劳工还是工商企业界的一个服务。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大家好，我是陈碧纯，欢迎收看7月15号礼拜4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同款先来关心议会市政总质询，因为注射疫苗年龄站扩大开放，所以议员周奕奇为第一线的所求义消签名，希望因注疫苗的顺序会当提前，在接受上环的时阵较有保障。另外，针对长辈使用 APP 登记注射疫苗，因为较袂晓操作，问题较侪，嘛要求市府会当协助改善。考虑到医消人员常常爱执行第一线的搜救工作，伫咧执行公务中会直接接触到伤者甲患者，议员呼吁市府应该甲医消人员注射疫苗的时间提前，互医消人员伫咧任务过程中会当得到更较侪保障。希望市府会当成为前线搜救人员的靠山。2大队、预警分队，还有预警3收、预警医消，因为这些一线人员，他们都是随时24小时待命，他们不知道什么时候又会出勤。所以本期希望这一部分我们会后之后就马上尽速处理，可以吗？跟周议员报告，因为义消它本身一般都有工作的，所以它是工作之暇之余来轮班，我们非常感谢他们。在山区的，其实他们其实都待命的时间都是。我们会优先来考量这第一线的因为我们会逐批，那把这个批次往
梯次往前提啊。最近疫苗注射陆续开放，因为长辈伫咧 APP 使用上较无熟，造成65岁以上老人，阁有部分因为操作线顶登记有问题压未住。议员希望市府会当提出相关的解决方案，尽快协助伫咧长者疫苗接种的部分会当较紧完成。年长者65岁已经都是开始申请，就是注射疫苗了嘛。那之前有请里长，公所都有请里长造册。那造册完之后呢，结果后来我们政策又改变，变成说他们要去上网用 APP 登录。那你们要知道，那很多老人其实他们不会用手机，不会用 APP 去登录，那变成预警区。现在有一个状况，就是之前好造册造完了，里长造册造完给公所。还有400多位到现在还没有施打疫苗。64以下是用唐凤系统，然后65以上我们就照着台南市原来的我们的系统，包含卫生所、包含诊所的。那现在变成有2个状况啊，那很多65岁以上的其实到现在还没有注射到疫苗。是，那里长已经都造册造好啊，那也都送到区公所。就是我们去山区不容易找人，因为他们要去采芒果。造册已经造完了啦，那主要是因为他们不会用 App， 因为改了这个政策之后。我们现在在辅导他们把这个书面的造册把它转成唐凤那个系统，我们现在正主动来帮忙他们。好，希望这一部分我们主动去协助区公所来处理这些事情。好，议员另外针对弱势工商外口人行道路面有真侪困难的问题，已经通报足侪届，但是拢无法度处理。市长表示，若失败中央如果还是阁无法度申请通过的话，就会直接用台南市的经费来去做修补。台南新闻林跟刘品言采访报道。议员林美燕伫市政总质询一开始，先感谢第一线医护人员对防疫的贡献，接下就针对后疫情时代，包括疫苗注射、经济纾困、振兴，甚至护理政策、生育率等等，甲市府做探讨。面对新冠疫情，根据研究，疫苗的接种必须要达到65%到70%的覆盖率，才能达到群体免疫。为了拼疫苗的施打率，议员林美燕表示，看到进前中大型的施打站的乱象，伊嘛感觉真唔甘。为了避免另外一波的群聚，要求市府应该来面对，袂用个再发生。至于进前特定族群的造册，卫生局长嘛回应，会主动来转入1922的预约平台。伫最近伫施打疫苗的过程中，伫现场。我有看到侪咱的长辈时代，为着要来打疫苗，大家顶着大太阳，伫那所在排了好久的队伍，而且我们看到了，真的很难过了哈啊！甚至有些长辈为了打疫苗，奔波了4、5个地方，但是我也嘛是无打到疫苗，我们真的非常非常的心疼。我想市长，你透过媒体，你嘛有看到这个我们打疫苗的乱象啦。好，所以市长，你感觉这个现象，你这个感受如何呢？市长，你甲我讲一来。当然是很不舍哦，看了刚刚的起源，但是很多事情我们都是要追究这个原因，才能避免以后再犯。还有一些民众没有打到的，我们把它转到1922去，因为主动转吗？现在1922你是主动转还是怎样？我们会主动转，会主动转。另外，在疫情的冲击，各行各业拢受到影响。议员根据国内上新的失业率，目前达到4.11%，创下2014年来单月上悬，就业人数减少12.6万人。对此，议员嘛要求市府爱来协助。台南新闻林跟刘品言采访报道。议员李文俊伫总质询关心台湾疫苗的数量是毋是有够，以及注射站的动线规划等问题。另外，疫情冲击各行各业，议员嘛希望政府官员应该加去访视看卖，有倒大需要纾困，一定要尽量斗3天。议员李文俊表示，虽然家己即针的疫苗是要留予国产，不过伫疫情期间，不管是疫苗的采买、注射甲分配，议员无看到真侪乱象，甚至质疑疫苗的分配是毋是有公平。对此，卫生局长嘛回应，台南市每一区拢真平均。疫情啦，要讲个，市长你的团队嘛做了真好。
讲起来头啊，迄个时阵有小可较下，因为头啊迄个时阵话有咧讲，因为即个疫苗分了伤少，疫苗分了伤少，咱的迄个诊所吼，拢即摆会提早加叫几个去遐等，你话你讲真对，你讲真正诊所拢先招伊个患者，你叫就单无，你叫来掠。伊还有24节尔，我甲你叫几百个人去遐咧等啊，我靠了，我这是要哪呢？我毋知我当这个咱的卫生局，我讲上这款情形你毋免甲提供较济，伊讲也无遐济，所以爱37区拢爱落分啊。疫苗拢做了10平分啊，所以咱大概50几，咱若个全面吼，大概要10成，咱的那个防疫的整体免疫就出来了。所以咱希望是规族群吼，对咱市民拢会当平均到6成安尼啦。除了关心疫苗，另外伫个纾困方面，议员嘛关心各行各业，尤其农业方面，因为进前欠水停灌，造成稻啊无把水，农民平均一分地种植成本大约12000块。毋过农民交公粮可有一定的成数，收入根本就无够成本，因此要求农业嘛爱列入纾困。台南新闻引根刘品言采访报道。三级警戒严长，现阶段总教集会甲场所拢暂时无开放。毋过台南市只要有做好防疫计划，通过审查，就当有条件开放参香。桂林林寿宫14号通过防疫审核，15号一透早就正式开放。全国三级警戒继续，毋过台南的宗教场所最初有条件开放，只是目前市区指标性的大庙并无人申请。伫过去台南东门城外三大庙的桂林林寿宫，因为徛伫信众迫切的需求，所以早就规划好防疫计划。日前申请嘛通过公所会刊送到民政局以后，14号正式通过，成为全市头一个核准开放参香的宫庙。朱委表示，因做好万全的准备，没有压力。尤其咧，咱疫情咧，三级管制这段时间咧，这段时间咧吼，民众咧吼，那伊心内咧吼，有时就感觉真郁卒啊，迄落咧，有病无地去，无地问，无地一个慰藉所以咧，有足侪信众咧，要拢会来伫关心讲，咱这庙当时会当开放，互阮过来拜，甚至呢，有的信众呢，伊呢袂当入来，但是呢，伊就下一个物件，拜托我甲伊入来底，来过来拜安尼吼，所以阮感觉这信众的需求呢。真重要，阮嘛伫庙的角色呢，所以阮是看伫为着咱信众的服务呢，所以咱认为讲呢，咱若做会到，莫违反为政府的政令之下呢，咱若会当来开放呢，咱就尽量来开放，所以咱政府宣布讲要微解封的时阵呢，阮第一时间我就送出这个计划防疫计划，第一个呢受到咱市政府呢的首肯。林寿宫草头乡通过防疫计划，除了实验制进出的动线，甲庙内管制人数上限为45位，等等拢是重点。日头早庙方人员就做好准备，迎接来参香的信众，其中包括资深的后市里里长张文义，嘛来求平安健康，毋望疫情早一天消退。感觉都还不错，而且动线设定的还不错，而且标示也很明显。就是有注意到人与人之间的距离。希望大家来拜拜参拜，会当保佑咱的疫情会当缓和，会当咱大家平安去拜拜嘛是爱去注射拜拜会当保佑咱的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但市宣布，若通过防疫计划，就像林寿宫同款有条件开放。毋过大型的市井竞香，依照中央规定也是管制，就希望宫庙是求平安，临时成为防疫破口。但新闻管及采访报道。咱先休困一下，马上回来新闻现场。
台南市伫有条件开放古迹以后，文化局特别甲书店行政奖合作，推出台德宫的果子菜宴，将宗教文化甲防疫的观念做结合，非常有创意。随着台南市古迹有条件开放以后，新的文化创意商品嘛对咧上市。其中一款由文化局甲书店行政奖合作所推出的台德宫粉药，以护理顺啊作为口号，就希望台德宫保庇台湾防疫顺。其中吴伟霆嘛特别到安平古堡来宣传这款将宗教文化甲防疫观念结合的新产品。坦白讲，我们防疫工作要做得好，但是市民朋友的身心也要顾得好。那尤其这个是什么？这是我们医神保生大帝的益生菌果冻哦。那事实上这也是另外一个文创产品。那刚好配合我们防疫的这个主题，那能够感谢我们辛弃宫他们提供这个保生大帝的圣像它能够让我们可以跟宗教，也可以跟我们防疫观念来结合，在观光景点做最好的防疫健康游，欢迎大家来。但是一定要做好自己的防疫措施哦。戴口罩、勤洗手、保持社交距离。那进出的时候扫一个 QR code。我想说，保护自己也保护他人，保证大家也开心。文化局表示，粉药这款文创商品，目前除了安平古堡，也有赤坎楼等8位古迹会当买到。同时，防疫期间嘛提供网络落单，提醒民众到观光景点一定要遵照防疫规定。台南新闻顾文吉采访报道。有一位民众日前骑机车出车祸，送到病院急诊检查发现，除了有骨折甲挫伤以外，佮因为弄甲真大力，造成胸腔主动脉创伤。好在在紧急进行心脏外科手术以后，救回一命。今年5月，台南一位少年人因为车祸被送到吉美病院急诊治疗。经过检查，除了骹手有骨折甲挫伤的状况，另外嘛有发现双主动脉创伤。医生烦恼伤者主动脉破损会危及性命，紧急为伊进行心脏血管外科手术，顺利救回性命。一般在外伤的情况之下，所有的器官都是有可能会因为巨大的外力而造成受伤。那胸主动脉也是我们身体的一个很重大的器官，那它的确也有可能在巨大外力的撞击之下，它本身有一个加速减速的情况，导致它有一个血管内膜的一个受伤的情况。好，那当然它也有分4个等级。那么一般来讲，目前的美国医学会建议2到4级是需要做进一步的处理的，好，不然免得它真的将来发现甲状腺动脉瘤甚至直接破裂的时候，病人会直接死亡。胸主动脉的创伤是目前已经统计所知道的胸部创伤里面的第2高的死亡率。那重点是很多病人根本来不及就医。那所以终究还是回到那一句老话，就是预防胜于治疗。各位如果有需要骑机车的民众呢，会希望你们还是要小心驾驶，以策安全。医生提醒，胸主动脉创伤是重大外伤的隐形炸弹，就算讲会当外到进入去急诊室，但是嘛有可能只是因为一个扫尔，就会当互主动脉破气大出血，造成死亡。所以希望大家不管是骑车或者是赛车，拢要小心驾驶，以保安全。台南新闻张硕伟采访报道。虾骨容易发作的原因，伫台湾2000年到2007年的健保资料库显示，20岁以下的儿童甲青少年被诊断为虾骨的比例大约占15.7%。心脑病医小儿科医师陈松博表示，如果小儿家扫袂好，就要怀疑是毋是虾骨，把早期治疗才会当完全治好。心脑病院小儿科医师陈博松表示，家扫流鼻水是常见的感冒症状，但如果囡仔持续家扫、擦鼻，特别是困到一半醒起来，或者暗时家扫等症状，就要怀疑是毋是虾骨。因为气喘在小朋友身上，其实往后如果好好治疗是有机会不会再发作的，不像大人这样子，所以希望爸妈可以注意到小朋友的一些小症状啊，然后甚至也可以观察到严重的状况，那这个可以减少我们这样严重型气喘的发生这样子。像小朋友有一些比较，他不像大人就会觉得有 HU 的声音很大声，他们比较会有的时候是像咳嗽一直都不会好啊的，咳到1-2个礼拜，甚至到1个月、1个半月都有。对，那
有一些，另外就是像晚上会咳得比较明显，甚至睡觉的时候半夜会咳醒，这样子的状况都是小朋友会气喘的表现。因为他们在喘的时候，他们不知道他们不熟悉自己身体的感觉，不知道喘的感觉这么明显，这样子，他可能就是用咳嗽来表现。医师强调，有研究显示，如果囡仔伫1岁以内曾经感染过呼吸道融合病毒，会增加7岁进前诊断虾蛄或者呼吸道过敏的机会。如果家长会用注意虾蛄的细微征兆，亲像扫真久拢袂好，如果排毒偏严、胃食道逆流、甲异有吸入等因素，就要怀疑是毋是虾蛄。把握愈细汉治疗，才会避免日后重复来发作。台湾新闻联播采访报道。新闻最后赶快来关心气象。明仔载是侪份天气，温度27度到33度，落雨几率有2成，海面平均风力4级到5级，上加阵风是6级。感谢你收看7月15号的中嘉台南电视新闻，我是陈美纯，咱再会。